家好，今天是2024年6月11号，是建民论推墙的2367期。那么昨天呢，也就是北京时间的6月10号，有4名呢美国康奈尔大学3男1女的教师，在吉林省吉林市的北山公园里面，他们在踏青登山游玩的时候呢，遭遇到有人刺伤他们。微博上当时呢发布了很多照片和视频，显示有美国人呢受伤后躺在地上等待救援的画面。那么很快呢，吉林警方发布了一份协查通报，这个通报说呢，是2024年6月10号上午11点40分左右，在吉林市北山公园呢发生了一起凶杀案件，有5个人呢不同程度的受伤，目前呢正在医院救治，而凶犯呢现在被证明是现年55岁的本地居民，叫崔大鹏，人呢当时呢还没有被抓到，呼吁群众呢帮助抓捕这个人。那么大家都在问，一个凶手刺伤了5个人，其中有4个是外国人，有3男1女都是美国来的教师，还有一个人是中国本地人，想制止他刺杀的，也就是这个是一个见义勇为的人，也被他刺伤了。那凶犯刺杀这些人的动机是什么呢？他为什么专门要去刺杀美国人呢？这是不是因为深受中共的这个官媒的影响，就是官媒动不动号召要反美仇美的影响，他是所谓要在小粉红里面去出那个风头的爱国人士呢？他的这个行为一发生以后，马上在互联网上面呢就激起了小粉红的一片叫好，也就是小粉红看到美国人在中国被刺啊，是一片欢呼声啊，都高喊杀得好啊，杀了洋鬼子才解恨啊。我不知道中国这些普通底层的这些小粉红，这些普通的所谓爱国民众，他们对美国的这个仇恨是哪里来的？而中共官方媒体对这件事呢，基本呢都没有公开报道，互联网上已经传播的，在朋友圈里面的，在微博微信里面传播的各个现场的画面呢，已经全部被删除，也就是中国呢企图呢把这件事就是掩盖，让他呢大部分人都不了解。但是美国反响激烈啊，也就是4个美国人在中国受到刺杀这种事情在美国朝野马上就引起了轩然大波。这4个教师所在的母校，就是美国康奈尔学院的校长叫布兰德，他马上就表示，校方一直在事发后跟这4个老师呢保持密切的联系，并且提供校方能给予的所有最大力度的帮助。那么这个学院所在的州叫爱荷华州的州长叫雷诺兹，他马上向媒体透露，他已经和爱荷华州国会代表团和美国国务院沟通，应对这起骇人听闻的袭击事件，祈祷呢所有受伤的人员呢早日能够康复。那么爱荷华州联邦众议员叫辛森，他对这件事情呢发生表示相当的震惊，他在社交媒体推特上发文表示，他的议员办公室一直跟康奈尔学院呢保持密切的联系，将尽一切努力呢能够使这些爱荷华的几位受伤的老师呢能及时的返回美国。那么爱荷华州有一个州议员叫亚当扎布纳，他告诉哥伦比亚公司，就是 CBS 新闻公司啊，他说这次受伤里面的这个其中一个教师就是他自己的亲兄弟，叫大卫，大卫是这一次4个美国人受伤里面他这个受伤人员之一，他正好是这位议员的这个兄弟嘛。那么美国反响那么强烈，中国为什么要掩盖呢？在外交部新闻发言人碰到大量的外媒记者都在询问这件事时候，那么发言人林健最终呢就不得不正面的去回答这个问题，他说4个外籍教师呢在吉林玉溪，警方初步判断这个事只是一个偶发事件，案件的调查呢仍在进行中，对于一个偶发事件不应该影响中美之间正常的嘛正常的民间交流。这也就是说呢，外交部发言人呢就淡化这个事，把它说成是一个偶然事件，也就是外交部所说的警方现在把它定性为偶发事件，因为凶手和袭人他们两方呢是因为发生了碰撞产生了冲突以后呢，这个凶手是在激情下的激愤之状态呢发生了一个行凶事件，它只是一个偶发事件嘛。你觉得外交部和警方解释这个是个偶发事件这种说辞能够解释得通吗？逻辑上通吗？也就是正常人有哪个人没事到逛公园时候身上揣把刀呢？显然这个人带刀就是有意的行为，
而且这个发生冲突恰好是跟四个美国人发生冲突，并且这个激情下的杀人不仅仅是针对一个外国人，是所有的外国人，包括那个女性，那个女教师，她都也痛下杀手了。也就是这个凶手崔大鹏，他凭什么他激情杀人，一下子就把这个仇恨就仇恨到所有的这个美国人身上，包括一名女教师呢？这是一个偶发事件吗？这明明是被共产党洗脑，也就是这个凶手崔大鹏，他要当义和团，要杀洋鬼子，他这种蓄意谋刺的这个行为才能解释得通他这种所谓的爱国愤青，他要表达的嘛，仇美反美的具体行动嘛。所以说中共说他这个是所谓的偶发事件，实际上是中共长期的政治宣传洗脑他必然产生的一个结果。官媒动不动就宣传告诉老百姓，所有这个世界上一切的灾难的这个根源都是美国人，一切责任都是美帝，这不就是中共故意挑起中国这些底层的现在义和团人的这些傻逼和洋鬼子要勇于斗争，要善于斗争，要敢于斗争吗？也就是中共最终就是跟老佛爷一样，从义和团的兴起到义和团的癫狂，到最后呢朝廷把义和团再虐杀，最终不都是中共他操纵的这个结果吗？所以说这个崔大鹏被共产党抓捕，说不定把他击毙了，这个也是完全可能的，也就是他就跟义和团的下场没有什么区别嘛。外交部发言人从华春莹的时候就不断的什么，几个外交部发言人就经常在外交部发言的时候宣称中国是世界上最安全的地方，但是最安全的地方怎么会一桩简单的这个凶杀事件马上就瞄准了四个美国人专门对美国人去杀呢？到了这个时候，外媒的记者如果问起外交部发言人，我不知道这些巧如涉黄的新闻发言人如何应对，说这是偶发事件，你们天天煽动仇美反美，这个怎么会是偶发事件呢？也就是你看中共他这个官媒宣传啊，我们在网上随处可以找到关于官媒，包括中国共产党新闻网都发表了嘛，发表了叫做民族意识觉醒、义和团反帝爱国运动这一类的这个文章，在互联网上是随处可见的。也就是共产党不断地号召现代义和团，你们要像当年的义和团一样嘛，要仇美反美，然后杀假洋鬼子。义和团起山东，不到三月遍地红，这首100多年前流传于民间的歌谣，见证了中国近代历史上反帝爱国运动的重要一幕。由于外敌入侵，由民众自发形成的义和团运动，展现了百年前中国民众团结浴毁的决心。然后就把这个义和团的很多歌谣呢，在网络上呢，通过各种方式不断地传唱，什么神助拳义和团，只因鬼子闹中原，男不伦女献节，鬼子不是人所生，如不信仔细看，鬼子眼睛都发蓝，一概鬼子全杀尽，大清一统庆生平。也就是这些歌谣在互联网上随处可见，到处传播，这都是中共他故意传播什么仇美反美的一种情绪。也就是这个凶手崔大鹏，他的杀人动机你难道不从中共的这些宣传上面还看不出来，还不一目了然吗？所以凶手崔大鹏这样的一个底层百姓，这么一个55岁的老傻逼，他专挑美国人动手，包括人家女教师他都对人家狠狠地动刀，你还不明白这个崔大鹏对美国人的仇恨来自于官媒对他的宣传，难道不都是因为官方的这个反美宣传而入戏太深，他自愿做义和团的这个结果吗？那么凶手在逃释放呢已经1天多，目前来讲警方他所发布的警情通告呢说他仍然没有被抓到。那么在中国这个遍布监控的这个环境下，你是真抓不到呢，还是准备什么找一个替罪羊然后把他直接击毙呢？中国现在大大小小各个街道、各个村庄、各个路口，哪里没有监控啊？也就是说没有抓到一个刺杀了4名美国人的一个凶手，过了1天多都还没有抓到，怎么你在家里面喊一声打倒共产党的人，几分钟就能抓到了？也就是这些监控都失灵了吗？还是共产党打算找一个背锅侠当场击毙就灭了口啊，然后继续忽悠老外来中国，要拉拢人家美国人的时候，央视就放了个黄河绝恋，讲述八路军为护送美国飞行员的美好的爱情故事，一旦要仇美反美马上就放上甘岭，朋友来了有好酒，豺狼来了有猎枪。
那么我们就不仅要问了，这几个外国老师明明是习近平从爱荷华州请来的这个朋友，为什么对朋友你迎接的也是列强呢？这些被行刺的老师都来自于美国康奈尔学院，这个康奈尔学院它在美国的爱荷华州，它和我们大家都熟知的那个著名的藤校康奈尔大学呢不是同一个学校，康奈尔大学是在纽约的，而这个爱荷华州的这个康奈尔学院呢，它只是美国一个普通的州立的文理学院。那么这几名美国教师呢，都是因为爱荷华州和中国吉林省呢签署了文化交流协议，受到什么以习近平为首的中共邀请美国民间的文化交流团到中国来交流，他们到中国来进行交流访问，进行各种支教的，也就是这是习近平请来的客人。而这几个教师他们满怀热情的到中国来参加的这个文化交流活动，正是伟大领袖习近平他亲自部署亲自指挥的。爱荷华州在美国所有的州里面，对于习近平来讲是有特殊情怀的一个州，这是因为爱荷华州是习近平1985年他第一次到美国时候，他就是到访了美国的爱荷华州。因为1983年呢，中国的河北省与美国的爱荷华州呢结为了这个姐妹省州，爱荷华州的这个位置呢是属于美国中部，是美国主要的农业生产区，跟河北省的这个纬度呢是基本上相近。而河北省在跟爱荷华州成为姐妹省州的时候，习近平正好呢就在河北省正定县呢担任县委书记，所以1985年当时呢习近平以正定县县委书记率领本县的农业代表团到达美国爱荷华州访问，专门到爱荷华州当地的一个小镇叫马斯卡廷考察当地的农业和畜牧业，这是习近平第一次到美国。那么时隔27年后，习近平在2012年成为中共的最高领导人，已经当上了国家主席，他立马再次访美，而这次访美呢他选择的第一站仍然是爱荷华州。所以习近平曾经呢跟媒体说过，他说爱荷华州是我接触美国的第一站，你们是我最早结识的美国朋友，对于我来说你们就代表着美国。所以习近平两次到达爱荷华州，前后相距呢是27年，而非常巧的是在这27年中他两次到达爱荷华州，当时接待他的爱荷华州的州长都是布兰斯塔德，因为布兰斯塔德呢他是两次出任这个州州长，而这两次出任州长正好间隔了27年，正好都是习近平到访爱荷华州他担任州长的这个时期。所以习近平2012年成为国家主席到访美国到访爱荷华州，看到州长仍然是布兰斯塔德时候，他非常的诧异啊，哎，美国怎么也有终身制了？这都27年了你还在当州长啊？实际上人家美国是选举制，布兰斯塔德在当年1985年习近平到来之后他还很年轻嘛，他那时候就卸任了他自己的州长。而在习近平第二次到访爱荷华州之前，布兰斯塔德又非常巧的被当地人民呢再次选举担任了州长，所以恰好呢人家呢是两次选举当上州长的。所以说呢布兰斯塔德跟习近平呢也一直保持了良好的呢私人交情，也正是因为呢川普总统看到了布兰斯塔德跟习近平个人之间的私人友谊非常深厚，所以川普在就任美国总统之后立马就任命了布兰斯塔德担任了美国驻华大使，也就是川普希望布兰斯塔德因为出使中国，由于他跟习近平个人的交情可以拉近美国和中国这两个大国之间的友谊，川普刚刚就任时候是非常重视跟中国之间的关系的，派布兰斯塔德出使中国也正是看中布兰斯塔德跟习近平个人之间有很深的交情，习近平他也会善待这位大使，同时也会重点的考虑中美之间的关系嘛。所以布兰斯塔德是在习近平就任国家主席之后然后担任美国大使，在他对大使任职期间跟习近平之间有非常多的互动的，但是个人友谊归个人友谊，国家利益归国家利益，所以说布兰斯塔德在他自己出使驻华大使任职期间跟中国因为中美关系贸易的这个冲突，因为中美关系发生的摩擦，所以他必须要捍卫美国的利益，最终是因为中美不断发生的各种冲突，他呢辞去了他驻华大使的职务回到了美国。而这一切都是因为习近平把中美政府之间，把美国朝野两党，把美国所有的政治家几乎全得罪了，所以中美之间从政府角度来讲这个关系已经被习近平完全破坏。那么
搞砸了以后怎么办呢？搞砸了以后，习近平就强调民间友谊啊。所以习近平去年11月份在旧金山款待美国各界友好团体时候，他就当场宣布中国政府将出资五年之内邀请50,000名美国的年轻学生，每年至少派10,000名美国的青少年呢赴华交流学习，所有的费用由中国政府承担。那么习近平这么一宣布以后，他在爱荷华州的老朋友叫萨拉兰蒂，他听到以后就十分兴奋啊，他马上就给习近平写了一封信，表示希望呢，就是你习近平每年邀请的这10,000名青少年呢，要有什么？要有他们马斯卡廷高中一份，也就是希望爱荷华州习近平最初所到达的那个小镇马斯卡廷镇，他所在的这个高中呢，能够参与什么？参与对中国这个每年10,000名青年里面的友好访问。那么萨拉兰蒂呢，是因为跟习近平呢很有交情，他是习近平1985年首次访美的时候呢，是担任过临时翻译的。他在1985年和2012年两次习近平访问爱荷华州的时候都接待过习近平，跟习近平呢关系一向良好。习近平把萨拉兰蒂呢称为是自己在爱荷华州的老朋友，你从一张照片上面就可以看出他们之间的交情了。那么今年1月4号呢，习近平及时的就回信给这个萨拉兰蒂女士，强调中美关系未来呢是在青年。所以说习近平说，我宣布未来5年邀请50,000名美国青少年来中国呢交流学习，就是希望看到更多的青少年能够访问中国，能用自己的眼睛观察中国，用自己的耳朵倾听中国，用自己的脚步丈量中国，感受一个真实立体全面的中国，在两国人民之间架起更多相知相亲的桥梁，也就是中美的友谊根本是在民间。所以说习近平对马斯卡廷的学生到中国这个项目里面来，习近平是给予热烈的欢迎。因此萨拉兰蒂是很高兴的，也就是爱荷华州尤其是马斯卡廷高中呢，都有青少年可以按照习近平的邀请计划由中国出资免费到中国去学习和交流，显然他们爱荷华州是倍儿有面子啊。可是这个有面子的爱荷华州的老师现在在吉林省被集体刺伤了，你让习近平高喊的所谓中美之间的友谊的根本在民间，这就是民间给习近平狠狠打了一个大耳光啊。到了这个时候，美国还敢再派50,000个美国人到你中国来，送过来跟你义和团刺杀吗？而这次这个爱国分青崔大鹏一下子刀挑了4名美国人，现在就彻底把什么？把习近平邀请美国青少年到中国来，中美之间友谊在民间的这个神话一下子就玩砸了嘛，直接打了习近平的脸嘛。因为习近平最喜欢说中美关系友好主要就是在民间，因为习近平知道中美政府之间的关系已经给他彻底搞砸，没有办法恢复了，只好通过民间来拉拢，利用民间之间的交流，习近平来维持着所谓中美之间的友谊。你看看呢，现在这个崔大鹏刀挑了几个美国人，这是多么鲜活的一堂中美关系在民间的教学课，让美国人现在就知道中美关系在民间就是这样，在民间就是人家用刀来刺杀你美国人，保持这样的一种刺杀仇美恨美的关系啊。所以这么一弄以后，你觉得还有多少个美国人还敢到中国来旅游呢？也就是人家来旅游，你们就要杀洋鬼子，你们每天连篇累牍的大小官媒都在报道的要仇美恨美，网络上全部充斥的对美国鬼子绝不能客气，也就是美国鬼子的特征很明显嘛，义和团的小曲已经到处唱出了嘛，鬼子不是人所生嘛，如不信仔细看嘛，鬼子眼睛都发蓝嘛，哪个眼睛是蓝的就对他进行刺杀，也就是碰到假洋鬼子我们就杀无赦。中共建政75年来，一代又一代的对中国人民的教育就是什么？就是大刀向鬼子们的头上砍去嘛。所以说这种教育都贯穿了中国所有的教育始末。中国现在从刚刚出生的这个婴幼儿，到中国现在这个老的行将就木的这些老红卫兵，他们哪一个人不是被教育的要仇视美国人，要恨美国人呢？而中共的高官当然嘴巴上喊着要恨美国人，而实际上自己的儿女全送到美国去了。所以说呢，中美之间的关系是好不起来的，美国国务院很快就会发出更高等级的去中国旅游的警告了。此前呢，美国国务院呢已经以中国政府任意拘留和可能阻止美国人离开中国国境为理由呢，对中国呢发出了一个警告令。这个警告令呢是属于3级旅行警告，
属于第二高等级的一种警告级别，敦促美国人呢要重新考虑你是否要前往中国大陆。那么这一次四名康奈尔学院的教师在中国被行刺以后，那国务院会不会提高这个旅行警告的等级呢？我们现在不好说。但是习近平现在再怎么张开双臂欢迎美国青少年到中国去，现在谁能保证这五万个青少年到了中国去不会遇到中国的小粉红和愤青，对他们再次行刺，对他们再次杀洋鬼子，再一次发生四个康奈尔教师在中国被行刺的这样的一个恶性案件呢？谁能保证呢？目前美国已经有相当的一些美国大学和很多美国的高中已经取消了嘛，取消了到中国访问的这些计划。美国国务院发出的警告之后，那很多美国的团体、美国的学校现在对中国是否还能够组织学生们去访问，哪怕是中国政府出钱，他们现在也是心有疑惧的。现在在吉林发生的来自爱荷华州康奈尔学院的教师，他们之所以敢无视这些警告，因为他们认为呢，习近平跟爱荷华州呢，他们关系非常好，习近平等于给爱荷华州戴上了一个铁帽子，所以呢，康奈尔学校的这些老师他们根本不在乎。尤其是这次被刺伤的那个议员的兄弟，那个白人教师大卫啊，他本身就是一个典型的白左，是一个狂热的热爱共产主义的一个极左分子，他到中国去就是要找寻共产主义真理的。只不过呢，他共产主义真理没找到，倒是碰到了共产主义的孪生兄弟，就是义和团。那么碰到义和团就对不起了，义和团直接就是白刀子进红刀子出。所以说老外武功再高也怕菜刀啊，啥主义不主义啊，遇到义和团这些傻逼们就准备替老佛爷去杀洋鬼子了。那么杀完洋鬼子必然也是被老佛爷再杀，所以这个凶手崔大鹏最终他100%也是个义和团的下场嘛。这就是什么，中国是层出不穷的这样的崔大鹏。中共天天宣传反美仇美，你不要奇怪这些没脑子的义和团他们又开始行动了。他们为什么刺杀专门挑美国人？因为什么，美国人是一切世界上一切灾难的这个根源都是美国人搞的嘛。连武汉爆发了这么大的病毒，明明是你中国武汉市发源地，都赖到人家美国人头上，都说是美国人把这个病毒弄到武汉来的嘛。所以一切责任都在于美国人，都在于外国人。当年义和团不就是从杀害外国传教士开始吗？所以这现在习近平什么，习近平已经被小粉红逼迫的什么，逼迫到习近平恨不得要跟美国人宣战了，要跟全球14国宣战了。对于中共来讲，他们一直宣传的就是仇美反美，这是中共一个基本国策，也就是他们一定要让底层百姓呢去恨洋人恨外国人。如果不给他们树立一个敌人，他们不恨洋人不恨外国人，底层如果闹起来要恨顶层，要闹革命，要推翻共产党怎么办啊？一定要给他们有一个仇恨的宣泄口，因为底层被压榨的太惨了，他们浑身的愤怒没地方发泄，所以呢给他们找了一个缺口去发泄到美帝国主义身上，去发泄到洋鬼子身上，发泄到那些长得蓝眼睛的这些洋鬼子，被他们嘛大刀向鬼子头上砍去嘛。所以一定要给底层有一个发泄口，这是中共高层他们统治人民多年来他们自己积累的什么积累的统治经验。这就是中共元老陈云所说的，一旦老百姓没有了外来的敌人，那我们共产党就是他们的敌人了。所以说呢，我们绝对不能搞新闻法。新闻法当年在民国政府时期搞，就是蒋介石一时糊涂，蒋介石犯傻，他搞了新闻法，他搞了新闻法，我们利用新闻法，利用新闻自由，最终我们就篡夺了民国政府的政权。所以说老百姓一旦有了新闻自由，马上就敢上街造反，马上就去围攻你的统治者。因此不能让老百姓反对政府，就要给他们宣泄的一个渠道，而这个渠道就是美帝国主义啊。我们只要把一切仇恨都集中到美帝国主义头上，那么老百姓就恨美帝国主义，自然就接受我党的领导，就不会反对政府了。所以说呢，这就是共产党统治人民为什么要给人民找一个敌人，而这个敌人一定要找美国人，对共产党他的统治政权，对他巩固政权最有利。那么这个节目呢，我一直到我编完要上传的时候，这时候呢在我的电脑上跳出了官方通报，说这个凶手崔大鹏呢现在已经被抓到了，目前来讲呢案件在侦办中。那我们就看后续呢官方怎么去解释这个崔大鹏算不算义和团，他怎么去圆这个崔大鹏当义和团圆他这个谎，我们根据后续发展呢我再给大家呢做跟踪报道。
好，今天的节目呢，就跟大家说到这里，谢谢大家。